618来了，真来了，维修也跟着沾光了，维修量也是直线上升。但有个兄弟说他这个是好活，这才是捡钱的好活呢，就这活必须给海哥，正经兄弟啊，正经，嘎嘎正经。我们一起搂一眼，神传战神兄弟的纸条子，哎呦我去，这是要参加中考啊？那写这么多字干啥呀？故障不触发，能打出不触发这3个字呢，那必是同行。当然，修车、修空调、修自行车、美甲、修脚、按摩的都算。多年的爱好，什么玩意儿是 P2808 坏了，也有可能是 IT8587E， 也有可能是南桥，那还有可能是 CPU 呢。那怎么还玩上选择题了呢？那写的到底是啥意思？这是好活吗？就这故障直接报价1个亿，因为看不懂，修不好直接换盆。哎呦我，兄弟，那干啥呢？你看你这里的电感被换过。PQ24、PQ23 芯片被维修过 ，CPU 供电这里被修过，显卡供电修过，桥供电修过，350芯片被换过，那是干啥呢？那给哥留点啊地儿啊！你让我修哪儿？你就现在这熊样，你得去大铁棍子医院，你去找童主任呢。兄弟，你这是心法都懂啊，就是不懂招数啊！全板芯片搂一遍，最后结果还一样啊！你这不是修了个寂寞吗？典型的大工大料搭电费呀！你就现在的状态，直接报价2个亿。涨了，看你下回还捅不？那都正常，兄弟为什么要换这么多芯片呢？事出反常必有妖。长城电源，待机0.03，正常，5伏供电，妥了，只有2.3伏。翻译成中文就是，只要找到是哪个小子拉低了5伏电压，这钱就能挣到手。直接打开神传的图纸，测试是 Q65B 坏了，这是个双长管芯片。再搂眼主板 Q65B， 看这芯片，半个同行兄弟也换过了，你细看啊，它没有焊好啊。真没有焊好，所以说你换过后，你才发现电压还是不对。兄弟，你看好了啊，上去一管子印度神油，把 Q65B 补好，再给 Q65B 做个夏日清凉 SPA。在这里再说一遍啊，没有更换任何芯片，只是补焊了一下 Q65B。再次产生电源，家电开机，电流表嗷开跑，笔记本的 logo 已经出现。测试3个小时，反复的开关机，一切正常。Conco Nice 无敌 class， 捡钱的好活到手了。马上迎接一批新贵宾，妥了，今天又挣钱了。